大家好，今天是9月17号，视频来讨论一下比特币10余的行情，价格又回到19700美金附近。为什么空方的主力在这个位置跌破19500，它不顺势灌压，直接往下崩？那有没有可能这个位置也是一个变盘点，会不会往上去涨？因为有发现一个现象，这一根大涨的 K 线后面3根它是奔走型的整理，现在是在复制一根大跌的 K 线往下的奔走型整理，而且这3根 K 线如果看短期的形态，是有一个很不明显的一个看涨的楔形。那如果再配合其他的指标 K 线组或者是 KDJ 指标4个小时的背离以及4个小时指标双金叉的结构，有没有可能开启一波的上涨？当然周末现在是在缩量，我的观点是不然昨天也是没想到这个19400现在是打损了，反正还是维持昨天的不变，不然周末没量的情况下就减少操作，现货的话多少你一定要有一些仓位啊。复盘之前可以订我们的 YouTube， 也可以我们邀请链接注册 ，BNOK 永久返用20%，或者是 Bybit 新的邮箱注册，不用验证啊。我们来看一下盘面吧，是这样子啊，它大涨的 K 线，这是3根奔走型的整理，回下来，只是没想到回得这么深。那大跌的 K 线也是同一个主力在复制，这边感觉是有一个很不明显的看涨的楔形，看涨的楔形一般就是往上去看了，那不排除这个位置有可能都是一片支撑区，因为前几天有跟大家讲嘛，你这一个整理区破下去能回上去，说明这个位置就是有庄家在吸筹。那来到这个位置，我也是没想到昨天是把19400给破了。那另外还有一点，我们可以观察一下，是这样子啊，正常的上涨，它一般上涨都是慢慢的这样子涨上去，压回来，涨上去，压回来。压回的目的是为了什么？有一点是在这个高位的让那些人先套，把它给洗一洗，让这些在高位追的人怀疑啊，我怎么一买就套了。还有低位买的人或者是中间买的人，在这个位置跌的时候，怀疑啊，这个位置是不是又要开始跌了？我现在有赚钱，是不是要赶快卖掉？就是洗盘的作用啊，这种上涨以后洗盘的作用，就类似前面几波的走势也是一样。我们可以观察一下，比特币自18000上来的时候，上涨洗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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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再上涨。还有下跌的时候也是一样啊。我们可以观察一下，正常的下跌反弹来洗那些空头嘛，然后再下跌再反弹，再下跌再反弹，都有这种高点啊。但是来到这个位置，现在是看到的一个现象，估计全部都是一个主力啊，非常的阴险啊，压回根本就没有很深的低点，都是非常低啊，感觉就是奔走型整理。本来是想看还有没有压回，没想到压的这么深，把这个位置都给跌破。那现在下跌也是一样，根本就不给反弹的高点，所以我的观点是在这个位置，我们尽量再观察其他的指标，如果不排除这边就是有主力在这边建仓。我们也可以看一下其他的指标，是这样子，你没有发现一个现象，上一波其实这一个高位它也是来到这一条白色的120MA 附近，也可以看成一个半年线哦。虽然这个市场是365天交易的，但是我们可以细心的观察一下，120天的成本已经来到这个位置，还有一段时间，可能1个月左右也将来到这个低位去。这整个3个月多以来的整理低点，如果真的是一个底部，我们再看一下一个现象，它现在是20天的成本走平，60天的成本走平，120MA 也要走平。如果是这个位置有资金随便拉一下，现在是没有具备这个条件，因为虚拟量也出不来，根本就没量。那我们再细心观察一下，其实4个小时昨天也是有提到，我是没想到把这个低点都给破了。那我们再细心看一下，1个低点、2个低点、3个低点，指标在背离。还有一点是 MACD 指标也是一直在收缩，而且短期开始要形成一个金叉，2个指标在金叉，那短期我的观点是你尽量往上去看，有可能这个位置其实很轻松啊。20MA 这几天一直在讲，它还在这个高位，那现在已经来到这个低位了，马上要来到这个区间。如果这边还是一样，跟前一波的这个位置，就是有主力在吸筹，不排除我的观点是防守位，你就尽量以这个低点，不然或者是设的深一点啊。现在是主力非常的阴险，你要设在19000也可以哦。那我们再观察一下。比如说前一波上涨的时候，它在这个位置也是非常的像啊，就是都是零零碎碎不断的往上去走高，根本就不给就是压回的机会，或者是这边也是零零碎碎的，根本就不给反弹的高点的机会。那我们可以观察一下
当时的指标这边也是柱状放不出来，创高的时候柱状放不出来，那现在是在创低的时候，这个柱状也放不出来。那如果我们再配合我这几天跟大家讲的这个 WR 指标，你可以看一下，它现在是已经回到80下方了，马上来到50的区间。那我们再配合，如果是下一步能站上20MA 右侧的一些资金，你要追的话，也可以在这种过了20MA 的位置去追，或者是过了20MA，你看有没有整理的位置，就类似这个位置有没有整理的位置，再去看1个小时，或者是这个位置有没有穿过50下方，就类似这个位置穿过50下方，瞬间的时候有可能就是一个大涨的走势。那还有我们也可以看一下1个小时，当时就是在这个位置跟大家讲，这边是有一个杯柄的形状，我们可以拉得近一点，就当时在这个位置是给大家踩中一波，这边有一个杯柄，你突破的时候应该追进去。那现在的一个位置1个小时也站上了，或者是我们尽量看4个小时吧，什么时候能挑战这个20MA。另外我们再看一下最近的恐慌指数啊，早上也是有看了一下，现在已经来到20我们要观察一下1年多以来，它一般来到20附近，一般前面的几个位置都是会有低点反弹的高点，低点反弹的高点，高点，高点。当然你也要防一手，如果它真的再下去来到15附近的一个恐慌位置，有可能也是一个极限啊。如果它能上去，我们短期要观察一下昨天的这个高位，你尽量去观察一下短期20MA 的位置，其实就是接近这个昨天这2个大量的位置，最后还是一样可以定美的右出。